每天10把卧底大挑战，今天第几把可以肥肥得吃撤离？复活点很老爷，但是随机变卖物要是开到2个镜头，立马赚100万啊！给了2个40万，知足者常乐，不错不错。空投咱们就不讲了啊，透视看过了，没有 M778，咱们直接从这里下辐射，下来的第一时间先找快乐水，这里有个医药箱，还有一个武器箱。 What the dog doing？ 稳住呀！还在为快乐水发愁呢，同行怒送2瓶，不错不错，也送了百发556的花生米。哎呀，这要是来把556的武器就好了，哪有这么好的事全都让我摊上呀？这里的武器箱非常容易爆奇迹甲或者是奇迹头，大家可千万不要开啊，留给我们这种小卧底。这边还有一个武器箱，刚才没给奇迹甲，这给一个总行了吧？有粉丝问你从这里走怎么可能听到你的脚步呀？这你就有所不知了， PC 端都是带着100元大耳机，什么小鸟啄米声都闻得一清二楚，没戴耳机的几率就好比垃圾桶里出金龙一样小。好了， M4 的配件基本都凑齐了，咱们就可以坐等他开箱子找钥匙了。只要掐准时机，一梭子 M4 他还能活？不是哥们儿，你怎么不按套路出牌啊？钥匙这么快就找到了，急死我了！他在里面到底开到了什么？怎么开了这么久？赶紧出来开盒子呀！卢克曼 F， 你到底开到了什么？好难猜呀！他在里面待了这么久，你都吃什么呢？还给俺爆了个金光，一个金色奇迹头，谁稀罕啊？这变卖物太少了，俺想要橙色大金光。每天10把卧底大挑战，今天第7把撤离成功。你们是第几把撤离成功的呢？关注我，咱们下期再见。